最近天气冷，提醒早出晚归的民众要特别注意保暖，因为今天天气会越晚越冷。苗栗以北及东北部的沿海空旷地区将会下探10度低温，要一直等到礼拜6，这气温才会有明显回升。一早起来，天气冷飕飕，受到强烈大陆冷气团以及东北季风增强影响，天气会越晚越冷。最冷的时候就是今天晚上入夜后到清晨，苗栗以北以及东北部沿海地区低温下探10度。在台北市区大概是12度。 那中部地区呢，大概是12度、13度左右的低温。星期6这波冷气团就会趋缓，气温将会明显的回升，而北部降雨将从星期5开始也会明显的减弱了。不过元宵节晚上又会有锋面通过，想要出门赏花灯的民众可要带把伞。温度下降还有降雨的比较明显的时间点呢，可能会落在7号、7号、8号、9号，看起来天气上呢。 降雨的几率增加之外呢，温度也会明显的下降。星期6气温明显回温之后，下星期1，也就是元宵节晚上又有锋面通过，北部将会出现短暂雨。最近天气忽冷忽热，民众出门可要注意天气变化，小心不要着凉了。